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水木千阳，咱们今天就来看一把非常神奇的武器——空投神器狗杂。咱们今天要说一说，就是它不稳定的后坐力。为什么说它的后坐力不稳定呢？就是你在玩的时候啊，有时候它后坐力很小，有时候呢后坐力却很大。咱们刚刚可以看到这把枪几乎是无后坐力的，但是下面这个场景，看这准星都跳成什么样了呢？对吧？我就感觉这把枪的话，这是 bug 还是怎么了？它的这个后坐力不稳定。再来看一看数据，它的威力和 AK 一样，但是后坐力要比 AK 小很多，射速的话比 AK 稍微的快一点。但是要说绝地求生最好用的枪还是 M416，它在满配之后的话，4倍镜、8倍镜会压枪的话，几乎是无后坐力的。